东科双效节能系统，有效降低企业能耗。集成风管送风最长可达100米。蒸发是冷凝器形成的系统，冷凝温度更低，压缩机运转功率小，耗电更少。根据工作岗位设置出风口，高效利用，不浪费。同样制冷效果，传统空调耗电量巨大。本系统风量2万立方，工厂空间无死角。传统空调会因粉尘堵塞而降低制冷效率。本系统3层过滤，有效解决车间粉尘问题，满足企业工厂多样化需求，1年节电，收回成本。东科双效节能防尘空调，为企业节能增效而生。